的放行时间接到通知了，是下午的5点05分，现在差不多快到了。跟大家再啰嗦一下，玩归玩，闹归闹，飞行就不能跟大家开玩笑了。一会儿跟我一起飞的是我的教员何教员。我们的飞行计划是先飞儋州的丹阳楼、云岳湖，再飞松岛水库。如果天气不允许的话，我们就倒着顺序飞。我把这个字先标一下屏幕上，你们的留言我都有看到了，很多人念这个字还是念错的，这个念丹不念漳，也不念赣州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去机库，先推阴凉的地方，要不就炸了，非172行啊。OK， 马上起走。开车前检查。开车前检查，座椅安全带系好，耳机戴好，紧急刹车已经刹住了，油门杆、混合比杆最前。好，最前。OK， 好。国家以及队员的上空。哦，那边有雨帆，看到没有？哦，那边下雨了。哎，那是雨帆啊，就是从上往下和从下往上的雨都有啊，所以称之为雨帆呢。好，你们看到了，这边已经在飞机上很明显看到下雨了。下面的湖水的颜色，你们看一下，特别的绿。现在是何教员我在拍摄，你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一边在下雨，一边晴空万里。现在风景很漂亮。下面下雨了，灰蒙蒙的了。对，灰蒙蒙。可能也就是1公里了，很近了，而且看得非常的清楚。对啊，那边1公里就下雨了。地龙卷吗？对啊。哦，那次看到了一个架子，吓我一跳啊！这以为是个地龙卷。地龙卷是哦，你说地龙卷是吧？哦，对。好的，好，不错。可以看到一些雨了。好，我不要转，左转，对。轻微的左转啊，慢慢转。坡度控制在15度。好的，坡度控制15度。对的。为了让大家更好的观看天湖的风景，于是我们下降了高度，贴着湖面飞行。还是老规矩，争取每一期作品能让大家从中学习知识。国家地面1类水源，大家第一印象可能是千岛湖，但是此次的飞行，我想向大家介绍的是松涛天湖。这是我国10大水库之一，是海南省的第1大水库，国家自然保护区，位于海南省儋州市的南端。水质为超1类，相当于极干净的冰雪融水，直接饮用的水源。在空中的地形，大家可以看到天湖四面环山，经常下雨的气候使其形成了良好的水汽循环。主要水源是雨水从山上汇聚，这就意味着周边延绵数百公里的山峦没有任何污染。从水库开始蓄水至今已经59年了。但如今为什么还保持着非常干净的水源？这与海南得天独厚的环境分不开。相传在水库蓄水时，水下还有那个年代的村庄遗迹。于是我放下了水下机器人寻找。
当潜到30多米水深，没有了一点光线，但是依然可以看到水的良好透光率。在水下还发现了一些树木，应该有一些历史了。要说水是生命之源，我的确谈不出什么高谈阔论，但是山清水秀的确能给人愉悦的心情，不正是那句耳熟能详的话吗？绿水青山就是，恭喜你，你都会抢答了。